你的 Discord 是不是看起来很单调呢？想要给他加个这样的背景吗？嗨，我是圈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就教大家如何安装像我这样的 Discord 背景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如果你还没订阅我的频道的话，就点击红色的按钮订阅我的频道，也别忘了打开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的新影片通知咯。首先，当他们点击影片下方的链接，来到这个叫 Better Discord 的官方网站，下载 Better Discord 这插件。下载完之后，我们安装这插件，这里我们勾选我接受许可协议，我们点击下一步，过后我们选择 Install Better Discord， 点击下一步，接着我们这里选择 Discord， 我们点击 Install， 等待插件安装完成。安装完成后，我们打开 Discord， 点击下方的用户设置，然后往下滑，你就会看到多一个 Better Discord 的选择。我们点击主题，你会发现页面是空的，这是因为你还没把主题背景安装进来。我们再次的回到 Better Discord 的官网，点击右上方的 Team， 选择一个你喜欢的主题，点击下载。下载完成后，我们回到 Discord 的 Better Discord 主题设置，点击主题文件夹，过后把刚才下载好的主题拖入到主题文件夹里，再点击打开，你就会发现 Discord 变了个样，那就意味你成功的安装好主题背景了。当然你也可以安装多个主题背景。好的，今天影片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有什么疑问的话欢迎在底下留言，我是不会看的。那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别忘了在下面点下一个喜欢，如果你还没订阅我的频道的话，就先去订阅我的频道，也别忘了打开小铃铛，这样的话你就不会错过我的新影片通知了。我每个周日晚上八点准时发布新影片，那么我们就下个影片再见， See you next video， 拜拜。